太骗钱的啦！难怪这个楚河大妈那么便宜，它不是没有收入那个假面骑士的元素，而是压根就没有。闹声，我是阿生，我今天要干嘛呢？我要再跟大家道歉一下吧，因为上次那视频可能没有说清楚。我看的中文版，我是由腾讯所独家代理出来的一个中文版，所以它的语音包全部都是中文。所以如果你们想要看看中文版的一个变成音效的话，我也非常推荐大家去看，只是它需要会员还有 VIP， 抱歉。记不记得我们上次看到这个啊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要来开箱是我们的同样是我们剧场版限定3个 Ride Watch， 好不好？可是我要先跟大家讲，这里面3个骑士我都不熟，因为它里面其中有2个表头，基本上都是来自于昭和时期的一个假面骑士。播出谁是平成，他们还是归在昭和啦，因为算是比较偏旧一个假面骑士，所以我会稍微帮大家带一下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开箱一下。哦，很漂亮我个人觉得蛮好看的，就碎呢。哦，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，这3位骑士他们的表头都非常特殊，因为他们的表头是属于骑士表头，而不是装甲表头，这也算是一个比较特殊的点。他们只需要单持有这个就可以进行一个变身。我刚才也稍微帮大家比较一下质量，其实它的质量就跟一般的DX表头的材料其实基本上差不多，没什么特别的。我先跟大家说明一下这3位骑士，这3位骑士基本上是分别由各种不同假面骑士所组合。这位假面骑士他名叫做仮面ライダーバルクス，对，因为他们的名字都超难念。Black RX 生化骑士跟我们的一个机械騎士3合1的一个假面骑士，所以说他一次获得这3种骑士，而且他还算是里面的一个王。再是我们昨天这位骑士，他的名叫做仮面ライダーゾンジス。对，一样难念。它是我们的假面骑士 ZO 真跟我们的 J 所融合出来的一个假面騎士。我觉得它里面最丑的，我不是很喜欢这些骑士，它长得有点恶心。毕竟它里面融入了真啊。再来就是这位骑士。仮面ライダーザモナス，平成系列的一个假面骑士阿玛总系列所融合出来的一个假面骑士，阿法跟 Omega 还有一个 Neo 所3合1的一个假面骑士，到时候他身上也拥有的是3个能力。当我发现它这个表头，它上面的标志竟然是石王，你有发现它竟然是石王，而不是 Black RX 的一个标志，所以我才会说这3颗骑士基本上都是重组骑士，因为它才采用这样的设计。那我们现在介绍一下我们的表头，第一个是我们这个。好，第2颗。好，再来第3颗。这3位骑士，他基本上他介绍里面也充分介绍说，他是以哪一位骑士做一个主体做一个设计的，好不好？啊，这是敌人真出来打酱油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让我有点没有办法太喜欢这些角色，所以我们现在就马上进入一个试玩探。然后我们今天的话也会播出它的中文语音给大家听一下。我们来进一个变身。他这边让我有点讶异，我以为他会收录那个 Oh my God 的那种音效，就没有，有点可惜，算是变得比较华丽一些的一个音乐。然后再来是必杀技。我个人觉得他对于平成版的那个阿玛总的收录，我觉得有一点太薄了，没有到那么的厚实，稍微可惜一点。很是。哇，难怪，太
骗钱的啦！难怪这个除了大包那么便宜。再听一次。我收回前面那句话，它不是没有收入那个假面骑士的元素，而是压根就没有。它是完全已经变成就是他们自己形态一个骑士的一个概念，有一点点失望，一点点。我以为他们会帮他重新设计的音乐。我怎么骗我钱？啊！这太骗钱了啦！为什么？来，最后一个。変身。难怪只有淘宝这么便宜，我一定要再听一次，听到最感动的。满意，好不好？所以到时候你买这一组套包，都只是为了这个表头，它充分融入 RX 的音效。因为你知道，我为了做这一集，我去听了很多音乐，就前2颗什么音乐都没有，然后就这一颗至少融入 RX 的元素在，我非常的满意，而且。在看剧场版的其他那变身音效，我也觉得很 OK。好啦，所以这算是里面我个人觉得最满意一颗必杀技。这一次 RX 里面它最棒的是，它有把它的回转杖给弄出来，就是 RX 那把光机的。在剧中里面是有出现的，我非常满意这个点。RX 对于我在上一遍来说，其实算是一个神作之一。对不起，我没有看 RX， 可是我还是稍微有科普一下。所以我个人觉得整体而言，如果你是真的很爱 RX 的话，可以买这个表头啊。另外2颗的话，都当是赠送的，对，都赠送的。可是这一颗 OK， 满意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就差不多来做个总结好了，因为我差不多帮你们测算，这个冲刺算比较快一点，只有 RX 比较有价值啊。另外2颗你就当送的。对，所以到时候你1000多万是买一个 RX， 如果你们对这个钱在买啊，我是觉得这个买起来算是比较偏亏一点，因为另外2颗很不用心，不愧是 B 社啊，这么赚钱、啊。我想说，哇，那么佛心，哇，地上那么佛心，哇，没这回事。好，所以我个人觉得稍微可惜一点，好不好？如果你们是为了 RX 的话，推荐买啊，不是 RX 的粉的话，就不要买了，真的不要买了。好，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，如果喜欢期待带片分享每周玩7周慢片，我们再见，拜拜。啊，你想要听中文是不是？好，我播给你听。变身。